你这个 U 盘里面装了什么东西？我们现在怀疑你携带病毒。我这个里面没有病毒的，就一个杀毒软件。杀毒软件，我们带回去检查一下。那行吧，这好像确实是个杀毒软件。OK， 那我还给他吧。等一下，怎么了？我们的电脑里全是这个软件的东西。哪来的游戏弹窗啊？大家好，怎么自动下载了这么多东西啊？卸载啊，卸载不掉，重启。他又开始了。哦，shit， 这他妈哪是杀毒软件啊？走人吧！你大老远把我叫过来，就为了卸载一个杀毒软件？主要是他这个软件有问题。不是你这都不会，你当初怎么当上了特工？我是江家辉，这什么玩意儿？你看，他就一直在自动下载这些小游戏和颜色弹窗。Shut the fuck up！ 给我点时间。这玩意儿不能进我们国家。解决了？那包的呀。这什么病毒啊？严格来说，它不是病毒，它就是一个杀毒软件啊。那怎么？但是它比病毒还要恶心，简直就是个流氓软件嘛。但没什么用，我已经清除了。哦，那还好你解决了，不然的话，我们的电脑都要……等会儿。这是什么？小鸟壁纸？ Holy shit！